案是叫做 Ginny V 复活节计划。那么 Ginny V 已经到现在已经超过五岁了，那 Ginny V 这五年来有非常非常非常多的专案，可是已经有很多专案都不见了，例如说像国会大代志现在大家已经看不到了，然后以及像 Ginny V 路见不平当初还有拿到那个第三次黑客松票选最佳专案第一名，但现在线上也看不到了。然后或者像福利请听之前也有非常多的媒体报道，但是现在也很可惜也是找不到，所以真的突发不及备载，这很多 GV 专案都崩溃了。那我们就来让 GV 的一些老专案让它复活吧。那其实能做的事情就如下，像是第一个，先大家可以帮忙找找看，就是说因为现在 GV 主要列出过去专案有两个地方，一个是 GV 首页的那个专案列表，另外一个是刚有提到的 Ocean GV， 然后这边有很多专案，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所以哪些专案你觉得这专案好像 看名字很有意义，但是点进去却没有办法用的，那也欢迎大家可以投票在黑配的投票，这次提案列表我列一个黑配的，大家可以投票说希望哪些专案优先看到它复活。那再来就欢迎一些程式背景的，可能就可以认领说想要复活哪个专案，那试试看能不能在自己的主机或自己的 Mac 上面把这个专案重新架设起来。那如果遇到问题的话，也可以在 Slack 上面问说，我遇到什么问题？那或许原作者可能会跳出来说，这问题在哪里？或为什么当初他没有办法继续维护，遇到什么问题？或许在 Slack 上我们就可以把它解决掉。那么下一步就是，因为 Middle Two 是我在就是春季的时候申请的公民创新奖助金所做的一个专案，那我希望它成为一个 GMP 专案的社会住宅，就是如果大家这些专案没有地方住，也可以来 Middle Two 来住。所以欢迎大家就是可以试试看，目前有个 try 点 Middle Two 是可以让大家自由注册，可以试试看把专案在上面跑起来。那如果遇到问题的话，就可以欢迎来找我。那再来就是更长远的，就是我们可以建立一个专案的健康检查机制，就是我们可以看这个专案到底是不是还活着，那就是可能看有没有人开发说，就是定期检查，每一天检查这些专案是不是都存活着。那么复活年老师的专案，我们就把它当作要来积功德吧，大家一起来跳这个坑，谢谢。OK， 下一个。